后面的建筑工地和运营项目，他主控，我不服。周总，不服也不用这么大声音嘛。2号岗的建设之前我也跟你解释过了，你心里不舒服，我也能理解。既然是生意嘛，我希望大家都不要感情用事。徐叔，120亿，我们李氏集团吃下40%。40%的股份加经营权，我要了。谁有异议？潘总，我赞同。我也赞同。我也赞同。钱老板，你呢？樊大哥，矿山开发啊，您是半路出家，不论是资金、设备、技术，还是承包资质，都是我们李氏集团更胜一筹啊。您想要经营权，凭什么？凭什么？凭我能用更低的成本保证1年800万吨的生产能力，凭我能确保大伙儿的每一分钱实打实的花在项目上，凭矿区7139个工人都认得我樊龙泉的脸。姓魏的，我们上个项目的账可还没算清呢。你的那些说辞，哄李明显可以，哄我不行。施工承包商是你们挑的，方案推翻了3次，工程造价就涨了3次，分给当地服务商的那些业务，比实际的多出1500个岗位，还有那些各式各样的杂费、采购费，支付桑科的公关费。魏廷海，老子的钱是兄弟们流血流汗换出来的，这些账你得掰开揉碎了，一条一条的给我解释清楚。我敬您是前辈，喊您一声樊大哥。您张口老子闭口老子的，您这是冲谁啊？在座的应该都知道，我魏青海的老子死了。行，没问题啊。既然樊总想查，我全力配合。不如干脆这样。咱们等把所有的事情都理清了，再坐下来谈嘛。当然，这是一个费时间的活。如果在此期间咱们的采矿权被别人抢了去，诸位没意见，我也没意见。还有樊总，刚才徐叔说的量力而行，指的是120亿的40%，李氏集团3天到账。您呢？魏金海，这可不是比谁快。徐叔，今天就到这儿吧。等什么时候樊总的钱到位了，咱们再谈。告辞了，诸位。
真是，哎呦，这是可以。见好就收，你说今晚差不多了没？小爷我就没这词儿，来，接着玩。好，来。小野，周爷，哎，周爷，这是咱上个月的账，都清了，您看一下。最近有什么肥羊吗？魏总那边需要钱。肥羊，您看一下这个，说是鹏城会馆老板家的，不过我们还没验。要不，咱先给他尝点甜头。鹏城会馆，对，朱风平，这不巧了吗？正要找他呢。爷爷，您说咱们家跟黄爷爷家比，算不算是高攀呐？死丫头，这话我不爱听啊！叫高攀呢，生意领域不同，利润不同，应该怎么也算个旗鼓相当吧？那您觉得黄爷爷的眼光怎么样？他哪谈得上有眼光？他照爷爷差远了。哎，你这小丫头是不是要套什么话？嗯？怎么会呢？我才没有呢。太甜了，别，吃一个香。爷爷，你进来了。徐伯伯，好久不见了。静儿，好久不见。坐。来，吃个梨。你怎么跟人来了？来给你通风报信啊！什么意思啊？黄老爷子要见的，可是日升的人。见就见呗，怕他们抢活不成？不一样，这可是黄老点名要见的。爷爷，徐伯伯，我跟子琪有点事儿，得回他公司。不用去了，飓风的事儿我会找专人打理。你现在的任务就是多听、多看、多学习。小弟啊，一会儿千万别紧张，我们就是过来上面认识一下。人家老板从国外回来，对国内政策呀、形势呀不是太了解，我们先打好基础关系。记住啊，千万不要推销，啊！哎呦，小弟，我先上个洗手间，等我一下。好，别紧张啊。我吃你的炮，那我喝酒，喝酒。
哎，那我要将军喽。我出将，哎，我再将。落雨后一丢见，可惜呀，帮水外并走来往。老孟，别唱了，这一盘我输了。这棋盘上的酒可都归你了。归我就归我，我还嫌不够呢。且慢，咱们可是说好了啊，一定要以调息为题，一杯2联。如果你背不上诗啊，这酒啊就得翻3倍。好。传语幽人犯树报，物饮何时亏一斑？天下草堂随处取，无此玉壶浮玉山。老师，疑是小鱼溪上洲，清风满屋常如秋。正中深城鱼在腹，终日俄诗摇两鼓。摇两鼓，好一个摇两鼓！好极了，好极了。是不是该认输了？老某，你容我再想一想。朝来把调平为照，雨过看山独照离。传得杜陵千古意，肯容头老岁又轻。老孟，他是我请来的客人，他背出来的诗算我的，我喝酒。小伙子，哎，快过来，快过来！这盘上呢还有棋子，你如果诗背不出来啊，这3七21杯全归你饮，怎么样？敢不敢呢？哎，老孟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四面云山谁做主？数家烟火自为邻。路傍樵客何须问？朝事如今不是亲。好，喝酒，我喝酒。好。长峡南林呼酒伴，一尊相对坐临鸾。好啊！风前远笑应轻软，雪里深居不愧安。好，又一杯。陈氏要留风格在，东南聊作最相游。厉害啊！厉害！喝酒。黄爷爷，哎，这杯我帮你喝。你替我喝。好。自古英雄出少年呐！好，给我。草堂君补助，千载影相依。好。形骸尔何有？生死谁所期？哎呀，好，腹有诗书气自华呀！好。勉想悬针子，期待烟霞图。结庐追高尘，白云吹雕孤。好，太厉害了！老夫是甘拜下风啊！还不敢。哎呀，赵小友，我们又见面了。黄爷爷，哎，假替我不是跟你，黄老先生，金部长，
我们要见的是黄爷爷呀。是，你们先坐一下啊，我跟我的小友去谈点事儿。忙，请，黄老。就那这好，后生可畏，对，后生可畏啊！来，我们下。李老，事情呢，就是这样。我只是以朋友的身份，过来跟您说一声。最终的主意，还是您来定。那我们就不打扰了。哦，你忙，我就不留你了啊。您留步。徐伯伯慢走。我就不愿送了啊。爷爷，刚刚徐伯伯说的，咱是不是再查一查呀？像咱们占多大便宜似的。傻孩子，不能人家说什么咱们就干什么呀。做生意哪儿那么简单呢？利润从哪儿来啊？不就从不公平出来的吗？有些人，你给他再大利益，他都觉得不公平。咱们李家这么大产业，总不能饿着肚子求个闲得的名声吧？可是您之前经常说的呀。就事论事嘛，不能讲死理儿，啊，灵活一点。这不是蒋会长吗？先让他们这么着吧，实在收不了场，我再出面。我去睡一会儿啊。小姐，你爷爷是在替你铺路呢。岁月催人老，绿去难生寒呐。不知不觉，我就老了。不过我这次回来啊，还想发挥点余热，为社会上做点公益事情。我们俩有缘分呐，让我又能遇见你。我有心想让你做我基金会的秘书长，帮我打理这一切。黄爷爷，您有心栽培我，我心里特别感激。但我已经有自己的规划了。你想自己创业？我是这么想的。我想做私募公司，但具体计划还不成熟。哦，有自己的想法很好。黄爷爷，等您基金会建成以后，会做商业性质投资吗？应该不会。这生意上啊，有了第一家，就会有第二家。这要是人人都找上门来，我这清闲不就彻底的没了吗？绿蚁新醅酒，红泥小火炉。黄爷爷，以后我就是您的小酒友。哎，好。来。
晚上好呀。太阳要晒屁股喽！快打开你的窗帘，看看今天外面的阳光，美好的一天又要开始啦！我可早就醒了，不知道谁才是小懒猪。哎，你知道我昨天晚上梦到什么了吗？不会这么巧，刚好有我吧？呸！你臭美！我梦到我们两个一块去爬山，本来还是白天，走着走着就天黑了，然后你突然就不见了，我就开始找你，我一直找，一直找，我找到太阳都出来了都没找到你。张家海，你知道那山顶的日出有多美吗？这简单啊。你找一天，带你把梦实现了。你没安好心，你老实交代，是不是想给我带到山上去卖了？你上回说要见的人怎么定的？别提了，没戏了，人家后面都有安排了，亏得我还准备了礼物了。让大小姐费心啦。你知道就好。小姐，你吃饭了？行了，我不跟你说了。本大小姐要起床洗漱更衣，用膳喽。好，拜拜。龙泉的事儿我听说了，原来人家有心结，就给人解了嘛。我知道。但是他们想争主控权啊！说，商会有徐叔在吧？我说话确实也不方便。万一范大哥那边把钱筹到了，我怕日后起争执。要么您给日升的老板去个电话呢？你也吃啊？吃吧。爷爷早。哟，稀客呀！你这么长时间不回来吃饭，爷爷都要伤心喽。我这不是回来了吗？最近公司事情太多了，但是等你回了集团，我应该就有时间了。8字没一撇的事儿呢。我飓风还有这么多员工，我总得给个交代吧？哪能说走就走啊？是不是爷爷？你那个飓风啊，找个职业经理人吧。你没有合适人选，我帮你找。公司里面给小金找个合适的位子。坐镇还是你来做。好的，说。吃饭。还跟小时候一样，一有心事躲起来。建海哥，怎么样？这次有什么愿望？看我能不能帮你实现。爷爷的心思我都明白，但是这班我真不想接。我从小就看着大人们为了利益在奔波。一开始说是为了生存，后来说是为了家族，
李家这2个字儿，就像是个枷锁，套住我爸爸还不够，还想套住我。我不过这样的人生。但是爷爷的性子，你也清楚。我不知道我该怎么才能让他接受。小姐，我有个办法。做不了，情况就是这样，你想想怎么跟樊总说吧。王总，矿业类公司的资产估值呢，一般会打4到6折，咱就按6折算，也只有不到7个亿。他们想融15，肯定做不了。不是还有地产公司的项目抵押吗？您看这个，高新区楼盘，位置规划都很好，封顶完成之后最多6个月就能开售。还有这个，8000平米的会所，每年光是利润就上。我们都明白，但是现在的情况是，李鹏，你先忙去吧。我要是真想从项目上卡你，光募资时间这一条你就说不出话来。这个我也想过。哎呀，我这么跟你说吧，樊龙泉的事呢，已经超出了我能力范围，我办不了。你更不行。是李家。哎呀，你就走公司的账，给樊总买点东西，然后找个机会呢给人道个歉。来日方长，不在这一时半刻。啊，老王，你知道我为什么要做樊总他们项目吗？樊龙矿业不是什么大企业。刚一开始我也挺纳闷的，他不是还有地产公司吗？有机遇有风口。他要真想折腾，公司早就应该起飞了。一直到后来我看了他们年度报表，我才明白。老王，你知道他每年在员工福利上花多少钱吗？是。咱们做项目要看利润、看风险，可如果所有金融机构都去争抢头部公司的项目，那像这样勤勤恳恳经营的实体企业，他们的资金需求谁来解决？我真就想不明白了，这么一个要做实事、想做事的企业家，为什么会被我们拒之门外啊？哎呀，你为底下的弟兄们考虑，这很好。不过你别忘记啊，我们是做生意的，不是做慈善。情怀，那还真是可惜了。找银行了吗？你找了，但是贷款的这个条件不够，
人家银行呢不看你这个远期的利益。头儿，我入行谈的第一个客户，是一个生意做得特别大的老板，他也喜欢下棋。那天我们下了5局，我为了讨他开心，故意输了他3局。我当时可得意了，觉得自己设计的特巧妙，但是生意还是没谈成。那老板后来特意给我打了一个电话，他问我，明明那几局棋你都能赢，为什么要输呢？我当时特委屈，我是一个新人，为了讨他开心，我把能做的、该做的都做了，怎么还是这么个结果？可后来他跟我说了一句话，让我哑口无言。他说我的棋力还可以，但是棋道连门都没入。下棋是做人，谈生意也是做人。这句话就像一面镜子，这些年一直警示着我，直到面试那天，你当着所有人说我让你失望了，我觉得那面镜子又出现了。这是我这些年积攒的一些资源，大中小企业都有，还有银行、信托，还有其他金融公司。佳丽，一条路走不通，就试试别的。Hello。腾龙集团项目融资书，我给您带来了成功了。南山商会的供电站位于整个矿区的最中央。单位的
可能这句话一定。看起来蓬头垢面，一腔热血的他从没改变。今天就先这样，我还有别的事。王总，那个计划书您还给。有风还有雪陪在他身边，把他燃烧的热烈。不好意思啊，你这个项目我不感兴趣。李总，我再跟您说一下，我们的主要优势呢，集中在3大方面，包括人力、水电。老大，单子上公司我都去了，钱收回来60%。乐哥那笔，我估计没戏。哎，阿乐那钱借了有5年了吧？嗯。怎么着他？平哥，我去看了，那是真困难。乐哥把房子都卖了，我看他那样，我就没说啥。然后他还追出来问我，是不是老大用钱？他说他有办法。把小乐的单子烧了吧。烧了。跟他说，钱的事儿不用他操心。敢出去瞎搞，我打折他腿。好嘞。地产上的钱也动不了，咱们资金本来就紧张。哥，我是害怕再升下去，公司后面是真有问题。老大，要不就算了吧，咱们犯不着跟李家较劲。是啊，老大，这苍蝇再小，它也是个肉啊。你们说什么呢？这是较劲的事吗？小赵那边怎么样？小赵，黑夜按下暂停，喧哗世界陷入沉默。是谁放任孤独撕咬曾经的失魂落魄？等待命运交换汹涌身后应有的解脱，自尊压抑自我，欲望化为泡沫。镜子中的轮廓提醒蹉跎岁月的错，用1万个真实粉碎虚妄不堪的枷锁。时间埋下戳穿谎言假象的线索，残酷唤起自我，挣扎着重新来过。影子在躲藏世故悲伤，理智在追逐灵魂的